下面是过敏性咳嗽的手法示范。第一个穴位是清补肺，因为过敏性咳嗽大部分都是寒症，所以我们以补为主，所以少清多补，1:3的比例。比如说清30下，我们可以补90下。清是从指根推向指尖，补是从指尖推向指根，这样推。然后第二个穴位是清补脾，清是从指根往外推向指尖，然后往里补，从指尖推向指根。然后是补肾阴，肾阴在小拇指的掌侧，从指尖到指根，从指尖推向指根，这叫补肾阴。然后平肝，平肝是从食指的掌侧，从指根推向指尖，叫平肝。然后一个穴位是小横纹，小横纹在小指掌侧指根处，也就是肾经这个穴位的指根这个位置起始点，这样去揉。每个穴位还是80到100次，先操作完左手，然后再操作右手。手上的穴位操作完，我们进行操作躯干上的。首先是天突和膻中。天突在胸骨的上窝这个沿儿这个位置，施力的方向是往内往下，不要平着直着往后推，那样会引起孩子的咳嗽。这样去进行按揉。然后是膻中穴，膻中穴是在两乳之间中点，就是胸骨这个位置，这样去揉。肺腧还是在肩胛冈内侧端的连线上，用手掌敷上，然后进行左右或者是上下或者是旋转进行按揉搓揉。然后是肾腧穴，肾腧穴在第2腰椎棘突下旁开2寸。怎么找呢？不好找，就可以看一看这个肚脐跟肚脐相对的这个点，两边各2寸就是肾腧穴，可以横着揉，也可以顺着揉，也可以旋推，跟搓肺腧一样。好，那么背部和胸部的穴位都可以操作2到3分钟。这是过敏性咳嗽的手法示范。好，下一个。